臣恳求皇上收回成命，臣恳求皇上收回成命。无忧，你帮我向皇上求情好不好？皇上最疼你了，你去求情，他一定会答应的。苏新蕊的封妃圣旨已经下了，你今日敢跟父皇抢女人，明日是不是还要同他争这万里江山？异姓王的身份本就容易招来猜忌，你还敢公然忤逆皇权，不要命了！我和新蕊青梅竹马，两小无猜，你知道了呀？起来！新蕊不愿入宫为妃，是你们逼她的。为了一个女人，大闹皇宫，欺君犯上，是这一哭二闹三上吊的泼妇把戏，这就是堂堂镇南王的风范。我让你起来！你身上有多少暗伤，自己不清楚吗？在狱中长跪至此，你是生怕旧疾不会发作，想把自己疼死吗？皇上一日不肯收回成命，一日不起。傻子，苏新蕊若当真不愿意，又怎会讨得父皇欢心，如获圣主，两滴眼泪把你耍得团团转。这里是我的寝宫，我怎么会在这儿啊？你淋了雨，发热不止，睡了一整天，太医开的药喝了。外臣岂能夜宿公主寝殿，坏了公主名节，微臣罪该万死。你在我这儿触犯的规矩还少吗？喝你的药。镇南王接旨，皇上圣谕，镇南王段成君卓越俊逸，风华正茂，与无忧公主骄傲天成，朕特呈此金玉良缘，愿你二人喜结连理，琴瑟和鸣。喝了多少酒，肚子都走不稳了，醉也醉过了，睡吧，明日有你头疼的。你干什么？宽衣解带，上床睡觉。不知廉耻，方当下贱。那你别睡，爬起来到院子里堵月寺女的小青梅去，赶紧走，滚！你凶我！你再闹腾，信不信我弄死你？老皇帝抢走我心爱之人，他施加给新蕊的痛苦，我就在他女儿的身上讨回来，一报还一报。你当我是手无缚鸡之力的弱女子，任你欺辱吗？滚开！你的武功是我教的，往日让着你，你就真以为能胜过我吗？天底下哪有你这样的女子，脾气冷硬的像男人一样。要不是还有这张娇艳的脸，我都要忘记你是个女人了。段长君，我警告你，别仗着耍酒疯得寸进尺。我又没说错。清高孤傲的公主殿下呀，你都嫁为人妻了，还是副男人婆的性子怎么能行？为夫今天就教你当女人。新蕊，你干什么？酒醒了吗？我很晚了，睡觉。不用，我知此事与你无关，我方才只是迁怒于我泄愤。谁让我的父皇夺走了你心心念念的小青梅，还强迫你娶你不喜欢的男人婆公主？我知错了，对不起啊，你别生气了。谁不知公主乃京城第一美人，是我有眼无珠。苏新蕊进宫是当贵妃的，独占盛宠，风光无限。你觉得人家可怜，那只是你一厢情愿，她用不着你心疼。我不想伤你，你别再提她。那你也不许提。忘了。正在我，按着我，喜欢上我了吗？扯平了，今晚的事情我原谅你了。那冰镇梅子汤给你消暑的。你来的正好，快看，回你。宝剑配女侠，拿这柄天灵碧水剑给公主殿下赔礼道歉，可够诚意啊？剑是好剑，我不喜欢，换这簪子来。啊！我不做女侠，要做女人。你该不会还在为我说你像男子，心存芥蒂吧？我何德何能让公主为我压抑本性？人各有异，东施效颦只能做笑话。你觉得最真实自我的模样便是最好看的，真的。你不是喜欢弱柳扶风、袅娜柔美的女子吗？那也要分人的。说叫你哭的梨花带雨，我才没得珍惜啊，只会怀疑啊，你是不是吃错了药？我心疼。无忧，你不必勉强自己讨好我。不算勉强，只是想让你欢心一些。梅子汤再不喝，冰都要化了。公主玉身微凉，抱起来比冰镇梅子汤解暑。你是说他们情色和鸣，感情甚笃？镇南王今日还寻了宝剑赠与公主，二人情深意切，没用的东西！贵妃娘娘可是还未放下镇南王？哼，本宫迟早要做这天底下最尊贵的女人，区一个段成君算什么？不过，本宫想要登上后位，免不得借他势力。纵是我不要的男人，也轮不到其他女人染指。
王爷，求您救救我家小姐吧，小姐只有您了。没有通报，谁给你的胆子擅闯王府？王府上下谁人不知我家小姐与王爷关系紧密，奴婢进王府从来都是无需通报的，还请公主立刻放奴婢去见王爷。若是耽误小姐受了苦，王爷怪罪下来，奴婢可担待不起。来人，少嘴！一个婢子胆敢仗势欺主，这一巴掌打你狗眼看人低，不识规矩。无忧，发生何事？朱砂，你怎会出现于此？王爷，我家小姐出事了，奴婢实在没有法子，才来寻您。可公主阻拦，不让奴婢见您，还要把奴婢打死。你说什么？新蕊出事了？这您进宫一看便知。不准去！无忧，当朝贵妃与镇南王暗通款曲，结党营私，理应判个什么刑？如今你二人身份有别，你这一去，负的可不是青梅竹马的佳话，而是淫乱宫闱的重罪。新蕊一定遇到了很大的困难，不得已才来寻我求助。我答应过你会忘记的，但好歹还有青梅竹马的情谊在。无忧，等我回来。公主可要将此事禀报皇上。该说的我都说了，他执意要去罢了。成君哥哥，微臣参见贵妃娘娘。贵妃娘娘，你和我已经生疏至此了吗？果真是年少之言做不得数。这世上唯一待我好的成君哥哥，也开始嫌弃新蕊了。贵妃娘娘多想了，只是如今时过境迁，您是贵妃，我亦有妻子，自当止乎于礼。好个时过境迁，你喜欢上公主了？无忧是我妻子，她很好。若非她从中作梗，害我身陷深沟，你的妻子本该是我。成君哥哥，他如何欺骗你，竟让你以为他是好人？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那日公主传我入宫，我喝了她给的酒后便不省人事，才醒来便是龙床之上。你是说无忧害你？不可能的，新蕊，无忧不是会耍心机的性子，这其中怕是有什么误会。他不会耍心机，难道我会吗？和他才成亲多久，你的心就偏向他了？可怜我宁愿舍弃荣华，拖着这破败之身，也想再见你一次。可是无忧却让皇上把我软禁在宫里，还请旨要你娶她。我知道无忧一直心愿你，可我没想到他为了拆散我们，竟然连这样恶毒的手段都使得出来。新蕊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想办法把你从皇宫解救出来。你受的苦，成君哥哥都会帮你讨回来。这一回，镇南王不扒掉公主一层皮，就对不起娘娘这块哭哑的嗓子。后宫的女人最拿手的就是颠倒黑白的本事。皇上呢？皇上今日一下朝就去了皇后那里。该死的老东西，人老珠黄，还想跟我争宠。无忧，你给我出来！王爷，你小点声，公主怕您出事，等了您一宿，这会才睡下。吵什么啊？走之前还满面春风，一回来就像只暴怒的狮子，谁招你了？我问你，我们的赐婚是不是你向皇上求来的？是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觊觎皇妃，挑衅皇位，父皇大怒。若不是我百般哀求让你成为我的驸马，父皇又怎会放过你？因为你喜欢我，那日是你召新蕊进宫的。是，段成君，你是怀疑我吗？你召她入宫干什么？你在以什么身份审问我？我不是你的犯人。我问你，无缘无故，你召新蕊进宫干什么？没什么，我只是想送副首饰给她。这套头面是母妃在世时为我出嫁准备的。你和成君好事将近，我想把它送给你。这礼物太贵重了。苏新蕊母亲去世的早，她被苏尚书带大，我就给她添副嫁妆。别装了，添嫁妆是假，陷害她上龙床拆葬我们才是真吧？无忧，为了嫁给我，你还真是不择手段，令人恶心。段成君，是苏新蕊勾引我父皇在先，是他想攀龙附凤，坐上那至高之位。你以为他单纯无邪？他根本就是一个表里不一的蛇蝎主妇。住口！你再敢在本王面前侮辱新蕊半句，别怪本王手下不留情。你打我，只因为苏新蕊的一面之词。总之，在本王将所有真相调查清楚之前，你不准踏出王府半步。段成君，公主，镇南王把您软禁在王府，还把您打入到这偏僻破落的院子，真是欺人太甚。珊瑚，你第一次见到他是什么时候？谁？镇南王吗？大抵是11岁那年吧。那会儿奴婢刚到公主身边伺候，镇南王还只是段家二少爷。奴婢记得那会儿官家子弟都敬畏公主，只有镇南王顽劣成性，每回都与公主抢糕点，公主还纵着他。明明是一起长大的，
为何他眼里只有苏新蕊？皇后又是皇后，皇上这1个月全在皇后那儿，这样下去，本宫何时才能扳倒他执掌6宫？贵妃娘娘息怒，你要我怎么息怒？那个老女人不死，我便如鲠在喉，食不下咽。奴婢有个要掉脑袋的想法，既然除不掉皇后，何不换个皇帝？放肆！奴婢知错，奴婢也是为了贵妃娘娘着想。皇上已经年迈，而镇南王手握兵权，风华正茂，又对娘娘一往情深。怎么这些日子本王特意送去的山珍海味入不了公主的口，让你拿花草填起了肚子？站住！本王让你走了。山珍海味，王爷是指那些厨房挑剩下的烂鱼烂虾，还是发霉的馒头、馊掉的饭菜？能在雍容华贵的王府里找到这些东西，王爷费心了。如果你肯承认陷害新蕊一事，随我进宫认错道歉，本王就饶了你。好，不认。段成君，当年在稷下学宫念书时，你抢了我不少糕点，每次都笑演到日后相还，如今你就是这么还我的。好啊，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。来人，把膳房所有的糕点都拿来给公主。1粥1饭当思来之不易，本王就在这看着，还请公主莫要浪费粮食，将它们全部吃完。好，别吃了。你看这些糕点，就像你对我的侮辱。我以为我能若无其事的咽下去，不死心的一试才知道，我根本撑不住。忽悠，为什么苏新蕊一面之词就能让你给我定罪？段成君，这么多年你不知道我的性子吗？我若真有心害他，何必把他送上贵妃之位，受尽荣宠？我让父皇把他指给边疆将领，半生与你不再相见，岂不更好？我和新蕊青梅竹马，她向来单纯柔弱，所以即便他欺你骗你，你也信他无辜。即便你心里动摇，只知道我可能被诬陷，也要给我定罪。段成君，你总拿青梅竹马当借口。14年少年并肩，我凭什么算不得你青梅？就因为苏新蕊娇弱女孩气会哭，因为我在你面前像个男人，没掉过眼泪。不要，别哭了，我最见不得别人哭了，尤其公主落泪。我就哭，说早知眼泪，便能拿下镇南王真心，我便该哭咽了你的年少。明日皇上要百官携家眷到四月山庄赏烟花，你顶着一双红肿泪眼，皇上只怕要治我的罪，公主怎么舍得呀？查到了什么？属下查到，苏姑娘早在进宫之前便买通了皇上身边的林公公，那日之事并非公主陷害，而是苏姑娘蓄谋已久。在4月山庄之前，奴婢就把贵妃娘娘写的信送到镇南王手上了。镇南王今日定会在山庄内与娘娘相见的。等本宫怀上镇南王的孩子，他若敢造反，我腹中的便是太子；他若不敢反，为了这个孩子，也要尽心将我推上后位。无论皇帝是谁，皇后之位都只能是本宫的。可是成君哥哥来了，奴婢叩见皇后娘娘。苏贵妃这算盘打的，可真是让本宫不得不拍手叫绝呀！若非镇南王亲手将这信笺呈于本宫，本宫还想不到你竟如此胆大包天。成君哥哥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这句话应该问你自己。污蔑无忧，欺君犯上。苏新蕊，枉我一直相信你，实在可笑至极。如此蛇蝎心肠之毒妇，还请皇后娘娘处置。来人，把苏氏拖下去杖责60，押入大牢。不要！皇后娘娘饶命！成君哥哥，你救救我！救救我！你方才与母后去干什么了？没什么，我明明看到你去找母后，怎么了？对不起，之前那样冤枉你，我没想到她在我看不见的地方会是那样的人。这人间情爱到底算个什么东西？你问我人间情爱算什么？虽说我也不太知道，但不妨碍我用余生回答你。我不藏着掖着，余生那么漫长，足够你把我从四面八方、里里外外看得透透的。这样坦荡的性子，哪里像个女人？亲人脸都不红一下。我听说苏新蕊似乎……这里是王府，旁人的事儿干我们什么关系啊？来，快看，我在这儿撒了很多鱼苗，等日后有了孩子，鱼也长大，你就能带他来看鱼了。看什么鱼？谁要看鱼？那不看鱼，看谁跟我说你要把这四面八方里里外外都看到我？偏偏不让那情面藏在当天。